这是一张黑卡。是的，混账东西！你知道你在毁我孙子的大好前程吗？我倒是想问问，我到底怎么毁了？你一个普通家庭，能给我孙子带来什么？门不当户不对的，仅靠一时的荷尔蒙，能做什么？确实，我们门不当户不对，你们在大商战里毫无人性的执行计划，不顾人性。没有感情，而我们这些普通家庭，我们有欢乐的童年，我们有亲朋好友，我们有勇敢地追求我们喜欢的事情。这么说来，我们确实道不同，不相为谋。什么不顾人性，胡说八道！你以为你了解我孙子吗？哎，那我倒是想问问，你们究竟了解你们的孙子、儿子吗？他最喜欢的是服装设计，考上了最好的服装设计大学，但是却为了你们所谓的家族计划，而去上了美妆大学。他最需要你们肯定的时候，你们给予他的只有压力，所以他把自己封闭起来，凡事都保留三分。这样的他，你们满意吗？金秘书，自以为是，你信不信我瞬间让你倾家荡产？你们这些有钱人，高高在上，看看蓝晨接手集团这几年，他每一天都很孤单，他身边很多问题和事情都需要他自己解决，你们又有谁真正关心过他？信任他，你们每天只会催他尽快完成立怀国际的投资。在我看来，他是一个顶天立地的人，他没有退缩，没有逃避，他把集团几千几万的家庭扛在肩上，明明顾家，资金充裕，而顾芊芊又是曾怀石的表妹，对吧？但是蓝晨却拒绝联姻，拒绝走最简单的捷径，他靠自己的实力去完成使命。我只是希望老先生在他完成使命之后，您可以让他去做他想做的事情。闭嘴，你被开除了，滚出我的集团。谁敢辞退我的秘书？放肆，敢这么跟爷爷说话。爷爷，我的秘书谁都动不了，而且她是我的女人。反了你！是我的集团。新秘书，我跟设计团队聊完了，我们去吃饭吧。好呀，我刚好有点饿了。晨儿，祝你生日快乐，金仙女士，这是您最爱的咪哩咪哩马卡龙蛋糕。宣吧。
有酒吗？嗯。金秘书，我送你回去吧。不用了，不方便，我自己回去就行了。大晚上的不安全。还有比跟你在一起更危险的情况吗？计算你的生日是我不对。你没有记错，差开十几分钟，分开了两天而已。金秘书，金秘书，金秘书，我命令现在下车。现在是下班时间，蓝总，你没有资格命令我。师傅开车。金秘书，我怎么就这么烦他？
为何这样？啊！我怎么就这么烦他？美女，有什么心事吗？没什么。试试这个，心事电台，你就当它是个树洞，尽情倾诉，心情一下子就会好的。我又不是第一次谈恋爱，为什么就是对你念念不忘？这个自恋又恶心的家伙，真的真的很特别。可是我妹妹也喜欢你，我本来就扮演的妹妹的角色。你说我能怎么办？可是我好像真的爱上你了，兰城。